改一下。你们看有没有放进去？再来一次，高兴拿不准。他说他再来一次，给不给机会？家人给不给机会？那要问直播间的家人们，问他给不给机会？给机会。刚才忘记没放机会啊？来，家人们，你们说给不给机会？你们说给就给啊，你们说不给就不给，每人一次，行不行？来，这样吧，给机会的扣个一，我看但凡有一个人就给他机会，好不好？给机会的扣个一，家人们。给机会，我123姐姐，我123姐姐说给，都说给，是不是？人多不给了。我健康快乐哥说给。来，大哥、哥哥、峰哥，来，你看家人们都说给，咱们就给一次机会，大气一点，好不好？大哥啊，大哥可不可以？来，给一次机会，戴上眼罩，好不好？来，给机会。有没有音乐？耳机没有戴。对了，在你脖子上，在你脖子上呢啊。我老大说可以，来，家人们可以啊，看一下能不能挑战成功。看一下能不能看见啊？这个肯定是看不到。有没有音乐？有音乐是吧？爬起来，姐姐。来，有音乐爬起来10秒钟啊，看能不能挑战成功。讲信心给一次，好，往前面走，可以了，5秒钟。这个你看到没有？他说你这个我这台米达普拿到不怕修。来，家人们都说了啊，来，姐姐们都说了，是不是？老大，你这个就偏心，他只是没有放正啊，他是这个样的，看到没有？来，是这样的，成功没？成没成功，大哥？来，家人们，成功的扣个一啊！厉害啊！来，直接把音乐停掉，再来看一下姐啊，这个算不算数的？算数是吧？来，家人们，算不算？你看，不用我说啊，不用我说，这上面都会有，人家都看到了啊，算数。来，家人们，恭喜他挑战成功，行不行？这个米是他的了啊，挑战成功。说实话很干脆利落，直接走过来6步啊，他直接走过来6步，咔嚓往那里一蹬 ，OK，
就这么简单啊啊！来，家人们啊，姐姐，你是不是走的6步数过来？100%数了。我走过来5步啊。啊，然后这个是他的啊，来啊，把耳机给我啊，恭喜他挑战成功，800号人，家人们都看到了啊。这个看不到的哈，这个因为我刚才试过了，哈。来，直接有请下一位，啊，咱们直接有请下一位，来，家人们。姐姐来是不是？来，啊，这样啊，如果说想来第2次，必须得到直播间家人们同意啊。咱们每人是玩1次，好不好？啊，可以就可以啊，姐姐。啊，这个姐姐我认识她啊，家人们，这位姐姐我认识。但是认识归认识，游戏规则还是要啊，必须要的。啊，这个姐姐唱歌唱得很好啊，家人们，我认识她。但是认识归认识，咱们游戏规则要姐姐啊，你选择拿米还是拿油？还有1袋米1桶油啊，拿油是不是？可以啊，来，爬起来原地踏步啊，爬起来10秒钟，10秒钟原地踏步啊，稍稍退一点点，姐姐，啊对，稍稍高一点点啊，对，可以了，往前面走。家人们，借大家发财的小手把小赞赞点一点啊！双击屏幕点点赞，家人们。我搭这个毯子在这里，家人们，我是考虑到地上他们摸起来没有那么好，摸在那个瓷砖上面啊，家人们，你们看一下有没有挑战成功？来，挑战成功没有？穿白衣服过去说了一下，哪一个白的？这个姐姐吗？她没有，她没过去说。我神风大哥说成功。这么厉害？那我今天晚上我估计等一下又要提前下播了，家人们，还剩最后1袋米啊！我每天准备的物资没有那么多，来，家人们，说实话太多了，我扛不动，我一个人啊，我一天要走3遍啊，所以说这样来的话，我估计咱的物资，这个算不算呢？来，姐姐，你还要不要改一下？来，家人们，我让你们看一下啊，还要不要改一下？你们觉得他挑战成功没有？成功的给我扣个1。你确定不改了？哎呀，他那个算不算？你觉得？你觉得他算不算？可以算。他在一个。看到那个圈圈没？看到那个圈圈没？你觉得？你觉得啊？因为它那个跟米不一样，米的话都是在那个区域。小圈圈。哎，对，你觉得算不算？说你是哪一次？也可以算，也可以不算。他说也可以算，也可以不算。啊，欢迎我陈虎哥。那这样啊，姐姐，你还要不要改一下？你觉得？你刚才我们对的话，你应该听得到啊。真的不改了？真不改了？改不改？
来来来，你跟他提醒一句，我批准你，提醒他一下，他能不能放进去看他运气啊？来，改一下，咱们改，你说改哈。一前一后你自己猜，姐姐，来小家人们，这样可不可以啊？